北京时间11月23日，总奖金为100万美元的李宁中国羽毛球大师赛 Super 750率先结束了混合双打1/8决赛的全部争夺，四对国羽组合继续高奏凯歌，分别战胜各自对手，齐进八强。头号种子郑思维、黄雅琼依旧是不可撼动的定海神针，在与日本组合山下公平、小谷菜流的较量中，雅思组合以2-0、21-17、21-13的比分获胜，取得交手两连胜的同时晋级八强。三号种子冯彦哲、黄东萍则表现强势，以2-0、21-10、21-7的比分横扫中国台北组合杨博轩、胡林芳，取得交手三连胜的同时晋级八强，将在1/4决赛对阵七号种子韩国组合金元昊、郑娜银。越发成熟的六号种子蒋振邦、魏雅欣以2-0、21-15、21-15的比分战胜了印尼组合里瓦尔迪、门塔里，在取得双方首次交手胜利的同时晋级八强，将与雅思争夺半决赛资格。唯一一对被分在下半区的国羽混双组合程星陈芳慧的1/8决赛最后结束，这对小将顶住了压力，在与日本组合金子佑树、松由美、佐纪的对局中，经过三局激战，以2-1、21-16、18-21、24-22的比分险胜对手，继本赛季澳大利亚公开赛后取得交手两连胜晋级八强。下一轮程星陈芳慧将挑战赛会四号种子韩国组合徐承宰、蔡佑丁。井号头条创作挑战赛井号，井号记录我的2023井号，井号冬日打卡挑战井号，井号妙笔生花创作挑战井号。今天的节目就到这，如果你喜欢我们的节目，欢迎点击右下角订阅收藏不迷路。